今天老是下雨，我就不出去摘菜了。今天中午就吃一些红薯算了。来，大嘴，我们吃点红薯，来，来，吃啊，大嘴，来，大嘴来，来，来，你是不是闻到有杀虫的味道啊？怪不得不喜欢吃。啊，我来，这红薯好香的，可能这个红薯有点杀虫味，大嘴他不肯吃，等下我就切一点肉给他吃。切点肉给你吃，好好。下来。哦，大嘴接到有肉了，就过来了。有肉吃了，不要骂了，快点吃吧。吃啊，好吃吗？这些肉好吃吗？这是不是太大了？你看，大嘴大口大口的吃肉。来，来吧，来，来，这是肉，不是红薯，你看清楚一点。来，你以为是骗你啊？你看清楚一点。来，来。大嘴，你就是大嘴啊！大嘴他很喜欢吃肉的，吃啊，都是瘦肉，瘦的，来。大嘴，这是肥的，肥肉。吓着你了是吗？来，哇，来，来，看来大嘴还是喜欢吃肥肉啊，瘦的他不吃，偏偏吃肥的。可能是因为肥肉软一点。你看，这块瘦的，看你吃不吃啊？你们看，瘦的他望都不望一眼。你还骂人呢？给瘦肉给你吃，你还骂人呢？啊？来，那我换一点肥的。来，你们看，他多喜欢吃肥肉啊！刚刚我给瘦肉给他吃，他还骂人。来，还有一点，还有一点，是不是吃饱了？来，大嘴，刚刚有肉吃你就笑了是吗？之前给那个红薯给你吃，你还骂人呢，是不是那个红薯有杀虫味呢？这个大嘴说他傻，他其实他也不傻，有肉给他吃他就哈哈大笑，没有肉给他吃，个红薯给他吃嘛，他就骂人。是不是大嘴？啊？是不是？大家说我们家小八哥大嘴是不是太皮了？
刚刚我给红薯给他吃的时候，这家伙骂人。后来我就给这家伙切肉吃，他吃到肉之后就哈哈大笑了。这家伙那么皮，大家说要不要把它清蒸或者是红烧了？具体是清蒸还是红烧，人说了算。欢迎大家留言告诉我。